个月可花减水，引起到今年柳丁的价销规个价悬。大麦批发价1公斤，即嘛是20块半。去年同这个时间才14块7尔，算算起码4成。今年婚龄高客的柳丁总。柳丁园内底，柳丁发芽满满时，用手掰开金黄色的果肉，杂济又搁甜。秋季柳丁进入盛产，果农摕到家链，无用伫咧抢收。不过即马民众想要食，可能爱加开淡薄仔钱，因为受到5月份旱灾影响，其他水果失收。地区柳丁的价销起价，目前每公斤批发价是20块半，甲去年同期比起来，差不多起4成左右。平均咧10块起哩，就拢袂歹啊。肥料、干丝啊，加我钱。